实例2：选区的编辑。那么选区选择好之后呢，可以对选区进行编辑，比如说变换选区、存储选区、描边选区等。那么下面呢，我们对这个选区的基本操作做一些介绍。首先来看第一个，选区图像的变换。当我们选择好选区之后呢，可以对这个选区做一些自由变换操作。我们可以看一下，打开随手光盘的一个素材文件，选择这里的这个12文件打开。打开之后呢，我们将中间这个对象作为选区，我们可以这样来选择，使用魔棒将周围的这个白色呢全部选中。那么选中之后呢，我们执行一个反向选择，将中间的草莓选中。选中之后呢，我们可以对草莓做一些自由变换操作，可以选择编辑，选择自由变换，对图形的做自由变换，也可以选择变换。在这里呢，可以执行缩放、旋转，还有这个斜切、扭曲、透视、变形等操作效果，我们可以逐个试用一下。先看一下这个缩放，选择之后呢，图形变成这个样子。然后呢，我们可以选择移动它的位置，然后呢，我们可以选择这个拖动它的边缘，调整它的尺寸大小。可以对对象呢做一个缩放，均匀的和拉伸的缩放都可以执行，这是它的一个缩放的功能。然后呢，我们在这里还可以执行其他的执行其他的这个变换操作，选择编辑、变换，这里呢可以执行旋转、斜切等内容。那么这些内容呢，除了可以通过这个菜单选择之外呢，我们还可以右击这一个对象正在执行自由变换的对象。右击之后呢，可以选择它的变换方式。刚才我们选的是缩放，选择旋转。这时呢，可以看到我们鼠标指针呢放到它的这个边角位置的时候呢，指针变成这种样式。拖动时可以对对象呢做旋转操作，但是呢，这时不能对对象做不能做这个缩放操作。然后我们右击对象，选择斜切。在做斜切的时候呢，我们把这个鼠标指针放到边角位置，可以拖动它的这个边角，可以看到可以左右拖动，也可以上下拖动，但是不能向斜角拖动。在这个拖动的时候呢，它总会保证这个一个边处于原来的这个延长线的方向。拖动之后呢，把这个鼠标指针放到边线的位置，鼠标指针下方有一个上下箭头，可以对这个边线呢做上下的拖动。这是斜切的效果。把它调正，然后呢，我们下面这个效果试用一下扭曲。选择扭曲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拖动到这个边角的时候呢，拖动一下，可以对对象呢执行扭曲操作。随意的这个拖动它的位置，对对象执行扭曲操作。那么它的边角也可以。然后呢，我们右击鼠标选择透视。选择透视的话，我们拖动时可以看到呢，拖动边角。那么拖动的时候，它上下两个这个边的这个上下两个点呢会同时变换，向中间收缩，这样的话生成一个这个近大远小的一个透视效果。好，我们右击鼠标选择变形。选择变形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中间加了一些这个网格，我们可以在中间的区域当中的任何位置单击鼠标拖动的时候呢，都会让这个对象变形。这是我们的这个变形。再往下看，这有一些旋转操作，可以让对象呢进行180度旋转、90度的顺时针和逆时针旋转、水平翻转和垂直翻转。然后呢，我们可以实现一下这个自由变换。选择自由变换的时候呢，它可以执行多种操作。首先，它可以执行放大、缩小，然后它还可以执行旋转操作。然后呢，它这个呢本身它是不能执行这个斜切操作的，它可以执行左右的放大和缩小。那么执行变换完成之后呢，我们按下 Enter 键，可以结束我们这个变换的操作。好，这是我们对这个自由变换的一个介绍。那如果说要对这个选区执行快速的自由变换的话，我们除了可以通过这个
编辑菜单来选择变换，这样来选取的话，也可以按一下这个 Ctrl 加 T 组合键，按一下 Ctrl 加 T 组合键之后呢，对象会快速的进入到这个自由变换的状态。然后呢，我们要执行某一个特殊的变换的话，可以右击鼠标再选择它的变换方式，按下 Enter 键结束自由变换。好，这是我们教的这个有关图形对象的自由变换的一个操作。下面来看一下第二个内容，存储与载入选区。那么有些图像的这个选区呢，选择起来非常的麻烦，比如像人物抠图。那么对于一个人物抠图来说，我们可能会花费很多的时间和精力，才能够抠出一个比较好的人物的这个轮廓的选区。那这时呢，我们如果一旦执行一些其他操作，选区呢很可能会被损坏或者是被清除。那这样的话，这个选区就被清除掉后呢，就觉得可惜了。所以说我们要将这些这个好不容易做出来的选区呢保存一下。那么在以后使用的时候呢，可以快速的调用这些已经做成的选区，会提高我们的这个图形的编辑速度和效率。那么下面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来实现这个选区的存储。我们打开这个 Photoshop 程序，在这里呢有一个选区已经存在了。如果说我们要对这个选区进行存储的话，我们可以选择这个菜单，然后在其中呢选择这个存储选区这样一个菜单命令，单击之后呢弹出存储选区对话框，这里显示的有一些这个目标的文档为 12.jpg 有当前文件，然后呢通道，我们可以以新通道的来创建这个选区，然后为这个新通道创建名称。如果我们不写名称的话，它会默认以这个阿尔法通道来进行命名。单击确定，单击完确定之后呢，我们看一下这个通道的条版，在通道的面板当中呢有一个阿尔法通道，然后呢它有这样一个选区。当我们这个取消选区的时候呢 ，Ctrl 加 D 取消选区。如果说我们想要用这个选区，我们直接单击这个阿尔法这个对象，看到呢这里生成了阿尔法这个通道的形状，但是这时呢还不是一个选区，我们可以选择 RGB， 然后呢按照 Ctrl 键单击这个阿尔法对象，单击之后呢就可以把这个选区调取出来。好，我们把 Ctrl 加 D 把这个选区去掉。那么这是调取这个保存的选区的方法。然后呢我们还可以选择这个选择载入选区，在这里呢我们可以通过载入选区的方式呢，将指定的通道阿尔法通道呢选择作为选区载入，单击确定按钮，这时呢也可以将选区载入所以说我们可以通过这两种方法呢，将这个已经保存的已经存储的选区进行载入一种是通过这个菜单的方式来选择，一种是按照 Ctrl 键单击的方式来选取，这是这两种方式。那么除了这两种方式之外呢，其实还有一种方式我们可以试用一下。在这里呢有一个将通道作为选区的这个按钮，单击之后呢也可以生成这样一个选区，然后呢我们再次选择 RGB 图形，选区也会生成实际上有3种将通道转换为选区的这种方式。好，这是我们介绍的这个第二个内容，存储与载入选区的方法。那么下面来看一下这个描边选区。有些图像的选区呢选取起来呢会比较毛糙，所以说呢我们会为这个选区呢增加一些这个描边效果，那样的话我们这个选区的这个边界呢就会显得比较统一。我们看一下，选择一个文件，还是这个文件，然后呢我们将图像选择之后呢，我们选择编辑，在这里有一个描边选项，选择之后呢可以对对象执行描边操作。这里有像素的这个宽度，我们选择5像素，然后呢颜色指定一下，我们设置一个比较亮的颜色比较这个区别比较明显的颜色，选择蓝色，确定。然后呢居中居外进行显示。那么单看对象呢看一下不太明显，我们看一下这个像素调大一点，确定一下。这里呢增加了一个描边效果对象，那么这个描边效果呢比较明显，然后呢我们可以对这个描边做一些处理操作，取消，我们再重新试用一下描边，然后这里的不透明度做一下调整，变为 50%， 然后选择居中显示，然后呢这个颜色作为的
做一个粉色，我们使用一下粉色，确定。然后呢，为100像素，确定。这时呢，可以为这个图像增加一个100像素的粉色的这个描边效果。好，这是我们介绍的这个描边选区的一个操作。下面来看一下笔画选区边缘的这个操作内容。那么我们打开 Photoshop 程序，在这里呢，我们把这个图像处理呢恢复到原始的图像，然后呢，我们使用这个椭圆工具，在这里呢生成一个选区，生成一个选区。生成完选区之后呢，我们可以对这个选区做一个边缘的羽化的处理。我们右击鼠标可以选择羽化进行处理，或者是我们在这个工具的属性栏当中呢，直接调整羽化的值，调整这个100像素。调整完100像素之后呢，我们可以适应一下，反向选择，将这个背景呢变成为普通图层，双击一下，然后呢按下 Delete 键，那么背景呢会被删除掉，当前呢并没有执行这个100像素的这个羽化，是因为我们先执行了选取，后调整了羽化值，所以说这里呢我们没有这个执行羽化。那么我们可以这样来操作，重新来100像素，选择，然后呢我们 Ctrl 加 Shift 加 I， 反向选取，按一下 Delete 键，删除，那么对象呢有一个羽化效果。然后呢我们 Ctrl 加 Z 取消，我们可以属于右击鼠标的方式选择羽化，重新来设置一下羽化值，当前呢为30，我们可以设置为150，确定。然后呢按下 Delete 键，可以删除我们的边缘，呈现一个150的这样一个羽化效果，取消选区。好，这是我们调整羽化像素半径的一个颜色的这个比较。下面我们来看一下第5个内容，扩大选区和选区的相似。那么扩大选区呢是增加与这个现有颜色相同颜色选区的一种方式。我们可以看一下，在这里呢打开随时光盘的素材文件，打开这个苹果文件，打开之后呢，我们选择这个矩形选框工具或者是椭圆形选框工具，我们来选择一个选区。比如说我们来选择这个选区，选择这个选区之后呢，提示像素不可以，我们当前这个羽化值呢太大了，我们设置一个羽化值为10，然后呢在这里呢绘制一下选区，还是不可以，我们设置0，取消选区。这样的话有个选区。那么生成选区之后呢，我们来选择这个菜单，在这里呢我们来选择这个扩大选取这样一个菜单命令，单击之后呢可以看到呢会增加当前这个选区的这个范围，会将它周围的和当前选区范围颜色呢相似的这个区域呢全部选中，这是增加这个选区范围的一种方式。那么然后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另外一个操作，选取相似，我们单击之后呢，可以看到可以对整个图像当中的相似颜色进行选取。那这里呢，这2种方法呢，都可以增加当前选区的这个大小。那第一种呢，是可以增加连续的一些相近的这个颜色选区。那么第二个呢，可以选取整个图像当中颜色相似的这个选区内容，两个不太一样。这是我们介绍的这个第5个内容，扩大选取与选取相似的内容。那么以上呢是实例2选区的编辑。